大家好，我是云南大学信息学院的丁凯燕老师，欢迎走进 C 语言程序设计课堂。今天我们讲解 C 语言程序的简单结构和标识符。下面介绍 C 语言程序的简单结构。例 3.1， 输入两个整数，输出两个数的和，请看原程序。int main void int ab 定义整形变量 ab。scanf 为整形变量 ab 输入值 ，printf 输出 a 加 b 的和。运行该程序时，假设从键盘分别输入3和7两个整数后，计算机输出结果为10。第 3.2， 输入两个整数，输出平均值，请看原程序。int ab float c 定义整形变量 ab。和实行变量 c。scanf 为整形变量 ab 输入值 ，c 赋值 avg ab 表示调用 avg 函数，求 a 和 b 的平均值。printf 语句输出平均值 c。程序运行时，输入4和9两个整数，调用函数 avg。求出平均值为 6.5。说明如下：一个 C 语言原程序可以由一个或多个元文件组成。2，每个元文件可由一个或多个函数组成，每个函数完成相对独立的功能。函数是 C 程序的基本单位。3，一个原程序不论由多少文件组成，都有且仅有一个main函数，即主函数。C 程序总是从main函数开始执行，并在主函数中结束。其他函数都是在执行main函数时通过调用来执行。4，原程序中可以有预处理命令，包括 include 命令、define 命令。预处理命令通常应放在原文件或原程序的最前面。5，每一个说明、每一个语句都必须以分号结尾。但预处理命令、函数首部和花括号之后不加分号。6，一个函数由函数首部和函数体组成。函数首部例如 main 指定函数名、函数参数及其类型。函数体必须括在花括号之内。7，注释可以出现在程序的任何位置，用斜线星号和星号斜线括起来，必须成对出现。斜线和星号之间不能有空格。注释部分对程序的运行结果不产生任何影响，也不会被 C 语言编译程序所编译。也可以用双斜线来注释一行。程序的基本结构和格式如下：一个 C 原程序有且只有一个main函数，称为主函数。C 程序总是从main函数开始执行，并在主函数结束。其他函数都是在执行main函数时通过被调用来执行的。C 语言由函数构成，每个函数由函数首部和函数体组成。函数首部指定函数名、函数参数、返回值类型。函数体从花括号开始到花括号结束。函数体内有语句。C 语言书写格式自由，习惯小写字母。缩进格式以分号表示语句结束。一条语句可以写在多行上完成，一行中也可以写多条语句。下面介绍一下 C 语言的标识符。标识符是由字母、下划线和数字组成的字符序列，并且首字母不能是数字，用于程序中的变量、符号变量、数组、函数、数据类型等操作对象的名字。在 C 语言中，标识符分为关键字、预定义标识符和用户标识符3类。第一种，关键字或称保留字，它属于 C 语言预先规定的一批标识符，它们在程序中代表着固定的含义，并且不能另作他用。C 语言定义了32个关键字，分为如下几类：一、数据类型标识符 char、int、float、double、short、long、void、side、onside 等等。2、存储类别
alter, static, register, exit. 3. 语句命令字 break, case, continue 等等。运算符 size of。第二类是预定义标识符，它是在 C 语言中预先定义并具有特定含义的标识符，例如库函数名、编译预处理命令等。C 语言允许用户把这类标记符另作他用，但这将使这些标识符失去系统原定的用途。3. 用户定义标识符，由用户根据需要定义的标识符，例如变量名、宿主名、函数名等。例如将变量命名为 A， 将宿主命名为 score， 将函数命名为 add 等。注意，关键字必须用小写字母。用户标识符不能与 C 语言关键字相同，否则编译出错。用户标识符最好不与常用的预定义标识符相同，否则将会导致该标识符失去系统原有含义，并可能引起运行出错。用户标识符对大小写敏感，如小 a 与大 A 代表不同的对象。定义用户标识符时，应做到见明知义。在大型的软件开发过程中，常用匈牙利命名法来定义标识符。用户标识符由字母、下划线和数字组成的字符序列，并且首字母只能是字母或下划线，不能是数字。好了，同学们 ，C 语言程序的简单结构和标识符我们就学到这儿，下节课再见。